脂肪、纖維及蛋白質是人體的主要營養素。碳水化合物等於糖類 carbohydrates 等於 C6H1206。糖類是身體一切功能和肌肉運動的主要能源，亦是腦部及神經細胞的唯一能量來源，同時也是協助其他食物消化和吸收的必要因素。糖類可以迅速提供身體能量，當其中的碳與血液中的氧結合，立即可釋放出燃能。糖類還能調節蛋白質和脂肪的新陳代謝。脂肪在肝臟分解，需要糖類幫忙，胃液把所有糖類和澱粉轉化為單糖，也就是葡萄糖或果糖 fructose。部分葡萄糖或稱血糖 blood sugar 作為腦、神經系統和肉的燃料，一小部分轉化成肝糖，儲存在肝臟和肌肉中。身體所儲存之肝糖只足夠維持身體24小時之用，其餘的葡萄糖轉化為脂肪，儲存在全身，作為備用能源。每日碳水化合物的攝取量，1克碳水化合物提供4000卡能量。根據世衛及糧農組織的資料，建議攝取量應為人體每天所需能量的55%至75%，接受下限為藥總能量的50%。來源：麵包、餅鉗、根莖類的食物，例如薯仔、芋頭、駝、生果。飲食過量引起肥胖症。簡單糖質、善糖 monosaccharides、葡萄糖、果糖和半乳糖。碳水化合物之基本單位，作為腦組織、神經系統和肌肉之熱量來源。雙糖 disaccharides， 兩個單糖組合，包括白糖、麥芽糖、乳糖。在果汁、糖果和奶類中找到複合糖，即多糖 polysaccharides， 多糖超過10個單糖組合而成，例子澱粉質、纖維素、糖原。2. 脂肪。脂肪是熱量的最佳來源，脂肪氧化所釋出的卡路里比蛋白質和糖類多2倍以上。每公克脂肪大約可提供身體9000卡熱量。除了提供能量外，脂肪還有運送脂溶性維生素 A、B、E 和 K 的功用。脂肪幫助維生素 D 的吸收，間接幫助身體組織運用鈣 calcium， 對骨骼和牙齒助益最大。脂肪對胡蘿蔔素轉化成維生素 A 也很重要。脂肪曾包圍着腎、心和肝等器官，具有保護和固定的作用。而皮下脂肪能使身體不受外界溫度變化的影響，並維持體內熱度。脂肪進入胃中，會減少鹽酸的分泌，使消化過程延長。因此吃脂肪類食物不易感覺飢餓。脂肪有不同的味道、結構和熔點，是因為脂肪酸的作用。脂肪酸分為飽和 saturated 及不飽和 unsaturated 兩種。飽和脂肪酸在室溫下多為固體，除了椰子油之外，多為動物油脂。不飽和脂肪酸在室溫中多呈液狀，其來源包括蔬菜、堅果和種子，如玉米油、紅花籽油和橄欖油等。植物油酥和人造奶油可利用氫化 hydrogenation 的過程，使不飽和油腐結。脂肪的其他來源包括乳品、蛋和乾酪等。脂肪能夠幫助孩童腦部發展，而脂肪攝取量應為總熱量之不多於30%。必需脂肪酸有3：亞麻仁油酸 linoleic、
花生四烯酸 arachidonic 和次亞麻仁油酸 linolenic， 三者都是不飽和脂肪酸。若從飲食中獲得足夠的亞麻仁油酸，人體就能自行合成花生四烯酸和次亞麻仁油酸。這些不飽和脂肪酸是促進正常發育、維持血液、動脈和神經健康所不可或缺的。另外，它們也能使皮膚和其他組織健康美麗，防止乾燥和剝落。此外，脂肪酸對於膽固醇 cholesterol 的運用及分解也是不可或缺的。脂肪功能，每日總熱量攝取不多於30%，作用主要作為熱量儲存、保濕和保護，幫助吸收脂溶性維他命 A、E、避震，組成細胞結構和運作，製造荷爾蒙。脂肪的來源，奶油、食油、乳酪、動物脂肪和肉類等。太多一肥油，增加膽固醇一容易產生心血管疾病，如中風、心臟病和高血壓等。缺乏一營養不良，消瘦，不能保溫。膽固醇 cholesterol， 膽固醇是維持身體健康不可或缺的脂肪類營養素，幾乎所有組織中都含有它，尤其是神經系統、肝和血液。另外，性荷爾蒙、腎上腺荷爾蒙、維生素 D 和膽汁的形成都需要膽固醇，也和皮膚光澤度有關。脂肪攝取過多時，多餘的膽固醇會儲藏在全身各處。目前醫學界還繼續研究膽固醇過高和動脈硬化之間的關係。近來發現卵磷脂 lecithin 對某些人而言有減少膽固醇儲存量的作用。此外，遺傳、過重、缺乏運動、抽煙、糖尿病亦是引致高膽固醇的因素。高膽固醇可能引致的疾病包括心絞痛、爆血管、中風、動脈粥狀硬化、心肌梗塞。膽固醇功能，製造膽汁及各種荷爾蒙，維持細胞功能。高膽固醇食物有一內臟、一海鮮，如魷魚一蛋黃280毫克。三酸甘油酯，幾乎可以將三酸甘油酯與脂肪視為同義，因為三酸甘油酯代表脂肪束的自然狀態，是飲食中的脂肪、血液中的脂肪，甚至是體內儲存能量中的脂肪。三酸甘油酯外觀看似矮胖的字母，突出的三叉則代表構成三酸甘油酯的三種飽和或不飽和脂肪酸。血液中的三酸甘油酯指數通常會在飲食後升高，即使飲食中僅含少量的脂肪亦然。三、纖維素 fiber， 纖維素種類，非水溶性纖維，蔬菜、每葉菜、穀類早餐、全麥麵包。水溶性纖維，水果、豆類、麥片。建議攝取量，每日應進食大約25-30克。功能：增加飽肚感，延緩肚餓感覺，減低患心臟病、動脈疾病的機會。非水溶性纖維能幫助腸道蠕動，把廢物排出體外，減低患大腸癌的機會。水溶性纖維能減低膽固醇，保持血糖正常，吸收水分，形成膠狀物質。過多纖維素的影響，反而阻塞腸胃、便秘、胃部不適、胃氣脹、腹瀉。過多非溶性纖維素 insoluble fiber 可能阻礙礦物質吸收，引致營養不良。
進食纖維素的三大重點：鎘均衡適量多種類。4. 蛋白質 protein， 蛋白質是肌肉、血液、荷爾蒙、消化酶、抗體 antibody、皮膚、頭髮、指甲以及心和腦等重要器官的主要構成原料。蛋白質可作為熱量的來源，每公克蛋白質可提供4卡熱量。不過，飲食中若有足夠的脂肪和糖類，蛋白質就不會成為熱量來源。多餘的蛋白質會在肝臟轉化為脂肪，儲存在身體組織中。氨基酸 amino acids 是構成蛋白質的基本單位，也是蛋白質消化過程中的最終產品，同時也是合成體內蛋白質和組織的原料。身體大約需要22種氨基酸，才能製造人類所需的蛋白質，其中有9種是人體無法製造，稱為必需氨基酸 （essential amino acid）， 必須由飲食中攝取。唯有全部的必需氨基酸同時存在體內，並按照正確比例，人體才能合成蛋白質。就算是只缺乏一種必需氨基酸，甚至暫時比例下降，都會使蛋白質的合成大幅下降或完全停止。結果將使所有的氨基酸以同樣比例減少。含蛋白質的食物不一定包含所有的必需氨基酸。若食物中包含了所有的必需氨基酸，則稱為完全蛋白 （complete protein）。若缺乏某種必需氨基酸或其含量過低，則稱為不完全蛋白 （incomplete protein）。肉類和乳品多為完全蛋白，而蔬菜和水果則多為不完全蛋白。攝取不完全蛋白食物時，必須注意搭配，使所有氨基酸都能充分獲得。蛋白質的來源：肉類、蛋類、奶類、豆類。每日蛋白質攝取量：美國國家研究學會 The National Research Council 建議，人體中每1公斤體重每天需要0.75至1克蛋白質，才能維持最佳發育和健康狀況。例如一個60公斤重的人，每天大約需要45-60克蛋白質。蛋白質類食物需求，舉例肉、魚、蛋及代替品。缺乏蛋白質會導致發育和組織發展不正常，頭髮、指甲和皮膚特別容易受感染，變得乾旱、脆弱，而肌肉也缺彈性。缺乏蛋白質的兒童會導致發育不良，嚴重缺乏時，兒童將嚟患紅兒病 （Kwashiorkor），又名蛋白質1脂肪營養不良症，會出現身心發育不全、喪失頭髮色素和關節腫大等症狀，並有致命的危險。成人若缺乏蛋白質，會無精打采、虛弱、抵抗力差，以及生病不易復原等。過剩蛋白質有機會加重腎臟負擔，影響腎臟正常功能。長期進食過量蛋白質會令鈣質流失，增加患上骨質疏鬆症的機會。